好，现在是4月24号凌晨的1:30。然后为什么会有现在这支影片？是因为柏承说怕我们全国赛第一场就输了，他第一场不会到，怕没有 vlog 拍，所以我现在就开始拍。等一下我会放那一张截图出来。好，来吧，来看我们被踩电的后面。换你那个啊，看你啊，破冰、欸。你在干嘛？啊？你在干嘛？现在练习一下挥棒啊。啊，明天会打比较好，是不是？会啊。好。你看我最常用的棒子都带回家。我明天再看看你打怎么样。好，咔，就这样，明天见。喂，子珍，起来了吗？现在什么环节？确认大家没有起床的环节，不然就没有人了。对啊，我们要最早起床，结果要起来做这帮叫大家起床的。对，傻眼。阿崇文浩起来没？起来了，你知道我打吗？我打架那边他妈叫他走。你确定他起来了？真的，对。他等下要睡回去。我等下再打一次给他女朋友他妈。哦，确认。等下再看看崇文浩没有。好了，出发。赞哦，想找，直接给你补画面了、啊。我开始拍了。好，不然全国赛你没有画面。对，我没画面，最好拍多一点，什么八强。哈哈哈！这一集就全部拍学长。我要当个路啦。你要吃我蛋吗？真野蛋，是哟。我六颗，谢谢。你看这个蛋，是吧？哦，是，这个是我。我在冰蛋。对，我全组传那个 seven。但是蛋都很烂。等一下，我要冰蛋，确定的。第三小。早安，早安，早安。我的对手。哈哈哈。你们这边演的。不讲。哎，很晚哎，我们。哎，三点多吧，啊，睡不着啊，睡不着，然后我们就想要去吃麦当，哎，就吃完就想睡，就每次都是剩那种一两个小时就开始想睡，然后起来就超累。我昨天也是看完球，然后干怎么办？肚子好饿哦，可是回去如果肚子饿，我又睡不着，然后可是吃太饱也睡不着，我吃太饱我就睡不着。去逛夜市了，哪边的？中华路的夜市。哦，啊，昨天兄弟赢还输？赢啊，干好爽哦！可恶，单局9分呢，好爽啊！烂兄弟，所以想要给你补画面，太多啊！没有，今天这一集全部都是你，10分钟大概9分钟都是你，太多了，但是告别式很好用，多用一点，我会叫我的智商委员联络你，好，所以你这边有很珍贵的画面呢。我期待你今天可以打安打，可以啦，应该可以吧。你要用那个姿势，不然你就看我上去这样，越怪越好。OK 啦，好，拜拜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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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来下位。哦。闭嘴！靠靠靠靠靠靠啦！我靠！你开！走！走！走！哎！来，子章。走！对自己球队的攻击都是有利的，假包拍他一个坏球，对打者也是有利的。那他如果爆头，就进垒包。不要哭了，哎呀，这么感性啊！好啦，每场都哭，到底赢的呀？你平手会不会哭？更平手了。你脚怎么了？你脚怎么了？花蕾啊！好啦。我们上次啊，我不是爱哭过的，叫我不是暴力的，不要。哎、欸，你们异口同声的，你们同时默契很好。对，不要。默契松小两口。我刚以为。好，我们可能变化，没有每天都换球。耶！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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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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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!
球吗？